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台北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先带你来看位在广慈园区的信义区行政中心及卫福大楼，在市长柯文哲主持下进行剪彩启用典礼，各区的区长及信义区的里长都到场观礼。未来将提供智慧多元及便民的行政服务，也将建立多元连续性的照顾体系。信义区行政中心及卫福大楼开幕启用，请用剪，掌声鼓励鼓励。台北市长柯文哲亲自主持位在广慈园区的信义区行政中心及卫福大楼启用仪式，各区区长及信义区的里长都到场观礼。第一栋跟一栋都已经开幕在启用，那一栋还在抢购，那今天开幕的是 A 栋跟 B 栋， A 栋是行政中心的，就是把以前的信义区公所全部搬进来，那还包括一个图书馆哦，所以算一算 A 栋有12个单位，那当然也包括中央的单位，那这将来是服务市民的重要据点一个。那我想将来这个信义东延线哦，东延段开通以后，应该出入会更方便。那 B 栋这个社福大楼哦，进驻的单位就是社会局跟卫生局。那这一单有长照机构的哈，各式各样的社会福利资源。那这是我们台北市哈旗舰型的社福园区，那另外一个是在文山区的东龙宫。那今天这个启用典礼哈，行政大楼 A 栋跟社福大楼 B 栋哈，还是要谢谢所有的工作人员哦，在这几年来的努力是吧哈。那今天才能够顺利开幕。新落成的信义区行政中心规划地下4层、地上13层的建筑物，进驻单位有信义区公所、信义区调解委员会与图书馆广慈分馆等12个单位，将提供智慧多元及便民的行政服务。我们这个新的信义行政中心，其实跟民众的生活是非常息息相关的，可以说所有的人生大事啊，都跟我们脱离不了关系，包括从出生啦，这个当然就要到户政事务所办登记啊，然后结婚啦，这些好都是户政事务所。那我们这一栋楼呢，还有譬如说像我们区公所如果要办各项社会补助啦，还有兵役呀等等相关的问题哈，健保的相关问题也可以来找我们。那我们这栋楼呢，还有这个要找工作的救扶处也有少扶组、清洁队，然后还有健康中心，可以说是非常的多元且综合的哈。那包括我们一楼也有福德派出所的进驻，这个跟过去比较不一样的就是我们这边除了过去的信义行政中心整个搬过来以外，我们还增加了这个一楼的福德派出所以及图书馆，所以提供的服务等于是更加的全面了。那我们这栋楼其实最大的特色，其实我们这是一个黄金级的绿建筑，而且防震系数非常的高，跟我们过去那个在信义那个旧大楼的海沙屋，其实是我们来这边非常有安全感。那也欢迎市民朋友有空可以来我们这边，让我们奉个茶这样子。我们这里有8间的调解室，是台北市最大的哈。我们以前是很小很小，我在这里信义区公所服务了28年，我现在是主席了哈。但是到这里来，会议室还在这边哈，会议室很大的在这边，这边是比较大宗的哈。我自己一个人调了50-60个，市政府调50-60个，这个都可以调。我们这里是。那个调解委员哈，但是单独一个人，你不管是30个、20个都是一个人。要南部的话，就是有3个人啊、4个人啊，这个合议庭，我们是没有，我们的每个委员哈都是个人，在这我们的这个大小间都有，因为以后这个我们的调解室已经够了。以前那个旧的是没办法那个区长也很配合，所以这 一些那个这个壁画什么我都是给旧的那边配合我雕盖啊，没功夫啦就是要耐心所以我们信义区已经10几年都是丢第一名这是第一名这个是我们还是要继续努力现在这个环境这么好我们还是要继续更加努力为民服务。位在信义区行政中心旁边还有一栋卫福大楼，规划有市立联合医院信义门诊，另外将陆续启用广慈亲子馆、
少年服务中心、长照机构及敬老院等等，全面提供从幼儿到老年的优质服务。有24项这个社福相关的设施哈，在这个广慈的旗舰的卫福大楼里面。那各位所想得到的，其实，人的一生哈，大概从小朋友，然后一直到从这个健康到亚健康，到失能失智到临终嘛哈。所以事实上呢，这个从这个托婴中心，然后大一点需要亲子馆，然后有日照，然后针对我们比较弱势的族群，有这个身障的住宿型机构。有身上的这些日照，好，那比较广泛的，比较泛指所有社福，大概信义社福中心也在这个旗舰基地里面，所以我也特别跟市民报告，大概台北市在未来的10到20年，整个基础的这个社福的设施，大概在柯市长任内都已经都完成，两大旗舰基地，一个是各位现在我们所站的这个地方广慈卫福大楼，另外一个是明年也将施政一棒接一棒，应该很顺利的这个万隆东营区。那把这两个这个旗舰基地设下来之后，事实上对于台北市作为国家的首都，整个社福力的长期的百年基业，那未来我觉得以后的市长或局长要做的应该是软体的部分。广慈园区是结合社会住宅、行政中心及卫福设施等整体规划的园区，未来也将有捷运信义东延线的出入口，目前民众可多利用各路线公车到此洽公。记者陈淑平台北报道。接下来要带你来看台北市道江生殖应用日语科在中正纪念堂演艺厅举行第20届的高三毕业成果发表，主题以知足，强调珍惜身边所有。学生展现活泼多元的舞蹈、流畅的日语和戏剧演出，融合传统文化、动漫、资讯科技等元素，活用所学。春活泼校园女团唱着日语，手舞足蹈，鼓励成长路上的人们找到珍视的事物，保持知足心态就能发现美好。而特摄英雄则以简报形式传递日本特摄作品带给同学们的启发，以及自主学习突破疫情对语言学习所带来的冲击。这是台北市道江商职应用日语科今年高三毕业生的成果发表，展现多元所学。我们这次成果展的作品是塔罗西鲁，表达的是知足，要不能贪婪，然后保持现状拥有的。我觉得在准备成果展比较辛苦，应该就是我们还要边准备我们的课业，然后还有各种的检定，然后用课余的时间去准备其余的表演，所以我觉得这个成果展让我们学到最大应该是我们要如何学运用自己的时间，对，就是以后可能这个能力对我们来说是很重要的。大家在很忙的时候难免会慌，然后大家也有可能会有意见不合争吵的时候，那我就是当那个替这个团体调和的角色，然后倾听每个人的想法。就比如说大家一开始舞蹈的部分都没有办法跳得太整齐，但我们就会有想各式各样的方法来看能不能应对对每个人的舞蹈能有做什么样的修正，然后到今天我们也很顺利的来跳这个成果展。男团选的曲目第一首是 Laffer， 然后这首歌传达的是有一位男生他对于一位女生很在意，可是他又不得不去放下她，这样子就是要好好珍惜身边每遇到的每一个人。然后第二首是泰斯那摩诺，就是身边重要的事物，这样子。除了曲目演出和简报，学生更以日本民间故事《剪蛇麻雀》为题材，从剧本的编排、道具的制作，并全程与日语发音，细腻呈现3年来的学习成效，对日本戏剧文化、语言及各方面都有所掌握。我们本届的毕业成果发表会是以它的主题是以知足，就是日本话是塔罗欧西鲁，就是老子所说的知足常乐，那也是我们全体的师长们期盼我们所有的毕业生对于
这个我们同学们将来对人事物都能够，他们的价值观都能够有这种知足常乐的观念。那当然我们这次的毕业成果发表会，同学们表现得非常的优异，像本年度我们就已经有到国立台湾科技大学，就是应用日文系这样的第一届的毕业生，就是第一志愿的毕业生，那也有海外的毕业生，海外的就是到别府学院、别府大学，我们有日本的国际经营管理学系，以及我们学习院大学日本语，就是日本语的文学系。所以我们每一位同学都能够，不管在国内国外，都能够百分百的录取他们理想的学校，真是让我们觉得非常感到，为他们感到高兴。那当然毕业以后，每一位同学都能够在日本商社，还有有关日本公司等等从事日本文化的工作，他们也都纷纷的回到学校里面来，觉得在学校里面真的学习的非常的良好。那我们也甚至于这次我们能够跟日本的宫崎县的日南正德高校，我们有跟他们三年来因为 COVID-19 的关系，我们还是仍然在这个同学们在日本语的学习都没有间断，我们也跟他们做了这样的国际交流，当然都是我们在日本文化让同学们能够多元学习。尤其在今年我们更是成立了我们的声优专才组，也就是跟就是角川动漫这样的一个机构，我们来做产学合作，让我们双方能够让同学们学习的更良好，这我们在毕业成果发表会都能够充分的展现成果。我们的日本文化交流协会的接任的富吉达先生，他亲自莅临给我们全体的同学来做应届毕业生来做勉励，他也告诉我们带来了喜讯，就是日本的公司、日本的企业也希望从我们这样的一个高职生，他深深的感到我们道江商职在日本文语、日本文化、日本语的教学真的都能够达到 N1 N2 这样的好成绩，他们希望能够争相的来取材进入他们的就是企业跟公司，所以让我们觉得非常的高兴。那我们今年的话就是一样，就是因为我们班是比较特别，这一届男生比较多，这是应日科比较少见的，那我们就恢复了一个男团的表演。那在男团的部分，因为就是同学们想要唱歌唱唱看，那我就让他们就是有同学可以发挥的舞台，就是也有歌唱的演出这样子。那今年的戏剧的话是以知足为一个主轴，那就是要借由这个故事呢，告诉大家在我们疫情之下，我们应该要更珍惜身边所有的人事物。这个成果展的话，我们是从暑假就开始了，那同学都是利用课余的时间有在做一些练习。那为什么定调在知足，主要是因为以民间故事这个就是剪绳麻雀为主，就是要那个里面的老太太跟老婆老太太跟老爷爷，那他们两个因为个性迥然不同，一个是比较知足常乐的，那另外一个是比较贪心的，那最后得到的下场是不一样。所以我们是经由那个故事来定调说我们今年就是用知足，那又刚好因为是那个疫情的关系，很多东西一下子就不见了，对，所以我们就是要让大家知道说就是要知足常乐，然后珍惜身边所有的人事物。毕业生团队默契十足，不仅展现日语实力，也让所有与会嘉宾感受学生从稚嫩蜕变为成熟、互信互爱的成果。多元精彩的发表为活动画下完美句点。记者问君台北报道。今日我们已经熟悉从手表、手机得知时间，但是人们是如何接受现在的时间观念与制度呢？
要带你来看台湾博物馆铁道部园区目前展出《议润现代民科时间特展》，邀请观众探索1930年代人们在劳动、学习、消费等生活的日常，反思今日对于进步的理解与生命意义的追求。论现代民科时间特展以1930年代为背景，探讨现代时间制度引入台湾后所带来新的生活规律与城市运作，人们在劳动、学习、消费、休闲的新规律中是如何接受现代的时间观念与制度，以及时间机制如何刻画现代日常。他主要谈的是现代时间的制度跟观念是如何落实在我们的这个生活日常，变成我们的一些生活的标准或者是准则。当然现代时间或者是机械化的标准时间源自于这个日本殖民台湾开始，那将现代的这个制定了这个标准化的时间，然后相关的观念跟推广。那我们第一个展间就是谈这个落实的过程，跟用这个岛都就台北的1930年代的台北作为场景来说明现代的时间跟新的这个空间或新的机构机制的这个出现，跟新的身份或者是人民的生活的关系。那在这个比如说在清晨的这个6点，我们谈的是批发市场，谈的是这个市场的集中。那当时需要把所有的这个果菜集中在一个批发市场来拍卖，那所以有新的制度，新的农人，有小农，有中间商，有一些制度，那也有一些时间的规定，那在这个过程有一些适应的问题，那类似这样，所以岛都就谈了从清晨6点到晚间10点，各个不同时段可能出现的不同的身份，包括刚刚讲的农人、工人、学生，以及可能有一些，比如说这个体操，做体操的这些活动，到晚间有一些新的百货公司啦，这个电影院呐、等等这些出现。展览分成现代时间的镶嵌、岛都24时以及时间的模样，透过展览引领观者思考生活在各种时间刻画的日常，时间是枷锁亦或是自由。那所以第一展间的意思是说我们有了这些现代化的这个商品，有了现代化的机构，有很多的这个休闲娱乐娱星节目，社会好像在进步，但同时在这些这个活动之间出现的各个角色，他有他的生活上的一些困扰或者是思考，那社会是不是公平，薪资待遇是不是合理，那我的工作的时间，岛都的一天来思考这个现代的问题是什么。那第二展间谈的是时间拉长一点，那除了这个机械的时间之外，另外有一个是我们现在使用的这个西洋历，那这个的在一年 或一个月或者一周的这个时间段落里面，我们想想看有哪些时间被凸显，有哪些时间好像又被抹除，那这个原因是为什么，那到底我们应该如何面对时间跟我们的关系，跟我们社会的关系。所以我们说时间的模样，我们今天探讨时间的模样其实就是我们自己的模样。那这个展提供观众一点点空间，一点点时间来回顾一下这个过程，然后提出自己对时间的一些看法。我想我们特别要穆老师从上一档的这个特展这个议论现代1935年的这个台湾博览会这个特展，那延续到这一次的这个时间的民科这个特展，我们希望展示的让各位了解台湾在现代化过程里面尤其在1930年代那时候居住在这块土地的民众台湾人尤其在平常日常生活里面包括这个劳动学习还有这个消费还有休闲的这个过程里面
时间对于这个生活的规律以及这个整个城市的运作所带来的这个影响。那我们也希望透过这样的一个展来了解来探讨这个都市有关比如说时间对于生命的意义还有这个进步的一个诠释等等这样的一个课题。台湾这近200年的发展啊，从农业时代到殖民经济，到轻工业，到目前啊，我们说高科技的 ODM、OEM， 以及就是数位时代的 5G 时代，在这发展过程中，时间啊发生很多深刻的影响。在这里面，大家的生活习惯随着时间也做了很多的改变。那今天啊，穆老师啊提供了策展，我刚才稍微看了一下，其实也对于这个文明跟时间发展，就是进步文明所产生的形式，不管是女性的议题，不管是劳工的议题，都随着时间在地变之中，产生对台湾丰富深刻的影响。议论现代铭刻时间特展即日起至2023年10月15日在台湾博物馆铁道部园区展出，欢迎民众前往参观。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Home Plus 中加宽频在地影像培力与增建计划开始喽，即日起到12月15号为止，丰富奖励等你来拿。详情请洽中加新闻 FB 粉丝团或扫描增建简章 QR Code。散播假消息好可怕，让我来带您看一起假消息的社会案件。话说基隆有一名妇人在聊天群组分享自来街中药行夫妻确诊死亡，还附上消毒照片，在 LINE 群组不断被转传，越闹越大，连中南部亲友也知道，搞得左邻右舍都很紧张，大家避之唯恐不及。后来结果怎么样？雷中药行夫妻根本没死啊，也没确诊啊。当地里长找到这名散播消息的妇人，他解释并不是有意的，只是转传，没想到事态会这么严重，他亲自前往下跪登门道歉。中药行老板最后决定原谅他，不追究。这是真实案例，要告诉您，疫情期间假消息可能就在您身边，一定要聪明辨别，记得一，眼见不一定为真；二，分享前再想一下；三，养成讯息查证的习惯，记得一，眼见不一定为真；二，分享前再想一下；三，养成讯息查证的习惯，因为很重要，所以讲两遍，要记得哦。中加集团关心您。接下来要带你来看今年71岁的画家林宏嘉，在内湖公民会馆展出《甘蔗园日记》画展，画作恬静朴实，让观赏者融入其中。林宏嘉说，他小时候因为家里经济拮据，就开始卖甘蔗打工赚钱，因此对于甘蔗有独特的情感。而他一路上有不放弃绘画，后来又开设画廊，也教学生画画。这一次展览即日起一直到12月21号为止，欢迎民众前往欣赏。正在内湖公民会馆展出的这档画展，有好几幅画的主角都是甘蔗。71岁的画家林宏嘉回忆起小时候的成长经历，对于甘蔗有独特的一份情感，而且不只是画甘蔗，他也很喜欢吃甘蔗。我会走入这个艺术这一条路呢，应该是算我从小就受到学校的老师，他对我的欣赏，每年都代表学校去比赛。后来一个因缘上，我去学画了，所以我就立志，我以后要当画家这样子。但因为在学画这个过程当中，因为生活的拮据，所以我流到市场去当一位削甘蔗的剪裁，每天就在市场里面卖甘蔗。早上去批发甘蔗，就是肩膀要扛一大捆甘蔗，然后左手是脚踏车把手，然后后面车架在那个番茄或是香蕉到市场里去销售，就是一边在卖这些甘蔗，一边学画画。但在这个中间也是有想要放弃，但因为后来老师跟我说，你不要放弃，你来学画，我不用跟你收学费，就是你每天帮我从5楼扫到1楼就好了。
就是因为这个原因，后来我就继续在学校去当兵这样子。就是我当兵以后就开始教学生，也是我人生的一直顺利的一个起步的开始。所以那时候都非常的忙，每天大概做画作大概要做十几个小时，除了睡觉吃饭就是在画画，画到然后到这是我人生应该在创业这个阶段呢，然后一直到巅峰的时候，就是我的画作是供不应求，大概画没有干，人家就买走了，就用车来载走这样子。我对甘蔗的喜好，就是因为知道甘蔗它的营养，我觉得它是很非常天然的，所以我因为卖甘蔗，一定会去试试看这个甘蔗它的好吃不好吃，或者很软的是很硬，是不是很脆？你大概你拿起来，如果你把它这样震动，它很有弹性，那个甘蔗就是非常好，非常很容易啃的甘蔗。那我现在因为喜欢啃甘蔗，到目前都还是每天大概都会去买甘蔗。像我一年大概都会啃80只甘蔗。像我现在的冰箱还都是甘蔗。所以我的学生还开玩笑跟我老师，我可以跟你换牙齿吗？我觉得牙齿非常的硬朗，这样。这次展览的画作，除了让人看到乡村田野的风光与农作物之外，他也透过几幅画来表达自己人生的心境转折。我从小就很喜欢画海浪，那这张海浪就是在象征我在创业的时候，就是满怀冲劲向前走，财源广进未立愁，生活无阻就是为生活这样子的，那就是这张画对我来讲是我在创业那个阶段里面呢，对我的那种的奋斗那个精神呢，我觉得是相当大的鼓舞这样子。这个瀑布也是我曾经常在画的，以前都是在表现它的一种的美感呐，那画题都会把它呈现叫什么溪边之美，后来把它融入到生活中。把就是人要懂得呢开源节流，因为每天都会听到手机里面打过来的，你有没有卡债，你要不要借钱，你要不要车贷啊，可能人在这种生活当中应该有很多人是在缺钱的，所以你一定要懂得呢开源节流。因为以我本身我是比较喜欢尝试各种的技法，比方说我在画画的时候，我会加一些沙在里面，我也会加一些咖啡渣或者是木屑。那像这一张，我是把一张画布上面先贴上一张宣纸，然后用手去把它捏一些造型，然后看它是形成什么的形状，我就来做个创作。比方这一张它我捏好以后呢，它刚好形成了有5棵树，我来表现一张5棵的烟花，这是代表一种烟花，上面很多有这种树枝，就是用宣纸去把它捏出来的一种的效果这样子的。那上面这些点呢，比较大点是用画刀颜料调多让它去留下来的，比较小点是用刷子去把它甩的效果这样子。这张画是表现比较于的空灵感，就没有像以前画的那么的紧密的感觉，等于说这个比较有放空心境在画了，这大概是代表目前我的心境，可能会比较于做事会比较无为这样子的。像我那一块地，我当初在种的时候非常期待你赶快生赶快生，但后来觉得就是我认真种要生不生，你去决定就好了，就当作一种比较无为的。不然以前都会期待种什么赶快生什么，那现在不会，现在我就随缘，你要生就生，不生你也可以不要生这样子。所以目前的心境大概会像这样，比较一个空灵感。就是他的画风，其实我是觉得很就是很灵活，而且很多元化。它不是只有一个画风而已，而且它又很活泼，那还有主题哦。你看，还有那个什么 Jugana 有没有？还有养乐多，
就是这个系列的这样子。好，那它山水也是有山水啊，对啊，也是有。然后它也有意境的啊，好像像这个后方那一幅画就很空灵，对，很多风格。好，那刚好我自己很符合我的个性啊，我的个性也是属于多元化的，兴趣广泛。画家林宏嘉因为热爱画画，从12岁开始画到现在，已经画了近60年。后来自己开画廊，卖画之余也教学生创作。他说接下来想好好研究，改用画刀来作画。所以我大概我人生到这个阶段，从非常的艰辛到忙碌，到现在是一种在左放空的时候。所以我现在是在效法我们的前辈画家，叫做弘一大师，他是在大陆呢非常有名的画家，后来他就到深山去修行这样子的，那这是我目前也想追随他的脚步，那另外一个期待就是我这次画画以后呢，也是准备要烘笔这样子。啊，为什么要烘笔呢？就是学生常跟我说，老师这个学画画以后呢，每次在洗笔都非常的麻烦这样子啦。所以我现在就是我自己呢，我今天先烘笔，那我到山林中，我再研究一套用画刀来画，一刀画到底。那以后你们画画就不用再用笔了。所以我现在就是这个展后以后呢，我大概这些的期望。也希望可以早日下山来跟我的学生分享一刀画到底的乐趣。这档甘蔗园日记画展展现画家多元的创作风格，也诉说着画家从早期艰辛的生活迈入创业奋斗，一直到现在悠然自得的心境。欢迎有兴趣的民众到内湖公民会馆来欣赏画作。记者陈淑平台北报道。响应绿能政策，环保署提供大楼屋顶租任给公民电厂设置光电系统，一年可以发电148000度电，减少了74.3公吨的二氧化碳排放，并宣布将扩大推广公民参与太阳能发电。环保署大楼屋顶约110坪，提供民间团体设置太阳光电板，在今年3月完成标租给绿主张绿电合作社，费时半年设置357片太阳能光电板，一年可以发电14.8万度，减少74.3公吨的二氧化碳排放。那我们在推节电，我们也希望能够创造绿能。那其实太阳能光电是一个非常有潜力的。以环保署为例，我们在我们的顶楼这边面积虽然不大，可是因为结合了公民电厂的这样的一个结合了公民电厂这样的一个媒合平台进来之后呢，我们发现了只要面积达到40坪以上，那日照时间有2个小时，那其实就可以来有这样一个条件来设置。那环保署这边我们一年大概可以有148000度的一个发电量，也是我们环保署一年用电量的14%。那当然回馈的不多了哈，我们大概有75000元的一个收益，但是呢，我们不需要出任何一毛钱。那环保署会把这样的一个复制成功的一个经验复制到我们低碳邻里家园。那目前取得同级跟银级标章的低碳邻里总共有1222个。那如果每一个社区都能够至少找一处这个适合的屋顶来做的话，那这样的成功案例又可以再复制到所有的社区，所以在政府推动这个绿能上面是一个非常具有潜力的。我们环保署愿意跟这个公民电厂一起合作，这样的一个平台把它推广出去，让我们的社区可以来共同在地球保卫战上面扮演一份重要的一个力量。我记得2年前那时候，主妇联盟基金会刚在台北市有公有屋顶，创了第一个所谓公司协力合作的公民电厂，在关渡国中，我就带了那样的一个故事，还有之前我们在创绿电合作社，还有跟阳光伏特加绿电社企的经验，来到环保署，然后环保署非常的认真哈，我是说所有的主管都一起来聆听，然后呢，大家突然就有一个很好的想法，怎么样让这样的一个在台北市中心的屋顶
公有屋顶，可以结合大家的力量来一起发电。我记得我那时候有说，关渡国中那时候的电厂对我来说好像我们一起在盖一座太阳神庙，然后我们共同参与，共同守护，而且同时敬天敬大自然，然后感谢阳光为我们创造这么好的能源，然后我们能够用谦卑的心情来善加利用，同时透过共同守护这样的一个公民电厂，社区有了凝结力，同时那样的利益还可以成为在地的学子进行能源教育或是做社区长照的一个经费。那这样的一个机制其实是大概主妇联盟十年来跟各位前辈一起把它找出来的一个好的模式。我们要创生，要共生，同时跟自然和好共好。那今天环保署用它无比的执行力，强大的一个意志力把它执行出来。那我觉得其他的部会应该没有屋顶是用公民电厂的这样的模式。那我也很期待不管地方政府或其他的各部会有公有屋顶，或是在社区我们有发展协会，或是有一些公庙，这些公共的共有的屋顶，大家一起来集思广益，用比较像社区营造伙伴的方式，共同来创造最大的一个公共利益。合作社是想要解决社员或社区里面的共同需求跟渴望。我们的渴望表达的意思是，当我们2015年11月的时候到日本去参访，我们有被东京的一个江户川区的一个民间组织感动了。他们的组织的名称叫竹温，就是从你脚站的地方开始关心地球暖化。那他们在谈的是海平面上升的时候，对于东京靠近这个东京湾这边的社区会有怎么样未来的紧急，跟大家还是所谓的温水煮青蛙的无感。那我觉得绿主张的这个合作社的成立是在于我们受到两个主妇联盟的祝福跟期许，一个是主妇联盟环境保护基金会，一个是主妇联盟消费合作社，我们全名是叫生活消费合作社。这个合作社目前社员有8万人，消费型的合作社，可是我们绿电合作社成立今年刚刚10月满六年，我们社员才288人，但是有7个法人社员，法人社员都一定要是非营利组织。如果以公司的经营来讲，我们是很失败的。哈，六档啊，恁咋做720k瓦？人迄拢是 mega， 但 mega 到倒位去啊？所以合作社的精神是在于，一群人要走可以走得比较远，那用人跟人跟社区的角度，所以我们其实是社群。所以目前我们是2016年成立的，那我们在日本参访回来的那一天，就是气候公约在巴黎签订的那个 Paris Agreement， 所以对我们来讲有很大的启发跟行动。那我们感谢环保署能够开始接受让公民组织来公跟私的协力，我们讲是公跟民，我们是民间团体，环保署代表的是中央政府的层级。那我们可以在今天的这个场地所指是55年的旧建筑物，以前是中油公司的大楼，可是它其实牵涉到党产，因为它土地跟建物我们就不讲这些过程。但环保署很勇敢的在一个旧的废弃的建筑物里面，大家觉得没有价值的，花了很多的精神把它变成是一个办公处所。我们在台北市最老的一个社区里面，在万华中正区这个地方有一个老屋重新使用，而且在能源效率跟使用上有一个新的示范。我们希望在都市更新里面有一个民间跟公部门，我们讲 partnership， 就是 SDG 里面第17项。因为我们这个绿主张合作社本来在做的就是气候行动，我们自诩，但是我们的社员有2/3是女性，有80%是跟主妇联盟合作社的社员是重叠，所以我们的那个 knowledge 的那个浓度可能不够，但是我们想要谦卑的想要一起做事的心是存在的。发展光电是2050净零排碳路径之一。
环保署和绿电合作社共同合作的案例，将复制模式推广至村里、社区或企业的屋顶，期盼引进企业资源或公益投资，让小屋顶也能为提高绿能占比贡献力量。记者温俊台北报道。仁爱基金会第33届韩式吃饱30邀请国民妈妈林美秀替韩式打气，将年里中的富贵乳蹄花组合成猪脚面线，邀请韩式林奶奶来享用，并号召民众共襄盛举，寒冬送暖助弱势。国民妈妈林美秀今年再度用行动支持韩式吃饱30活动，号召民众共襄盛举，并将年里中的富贵乳蹄花组合成猪脚面线，请韩式林奶奶享用。今年85岁的林奶奶先生早逝，独立抚养5个子女，与打零工的三儿子同住，孙子有精神上的问题，生活相当辛苦。林美秀献上猪脚面线，希望替林奶奶转运，脱离目前困境。我们以前啊，就是要过运的时阵吼，拢会吃好面线，吼，因为吼你长命嘛，是啊，就足富贵啊，所以讲面线，我甲你穿好好啊，食互你食面线啦，吼。然后这包是最重要的，今年呢、啊，如果今年我们都会送这个富贵乳蹄花，吼，咱就食猪脚嘛是同款过运，爱互你有好的运气来。所以我们就准备了这个，我们现在帮他加热了。如果韩式们你们在外面有拿到这包、对不对？你只要隔水加热就可以了。我们现在请阿嬷来尝看看，好不好？阿嬷你试看卖，看这味敢有合你的味，啊，让你吃了吼会好运哦。好，来你吃看卖，因为阿嬷平常时啊其实真很辛苦，她有5个小孩，然后现在呢3个儿子呢有回来跟她一起住。但是因为家里的状况很多，他的孙子身体上有些障碍，所以呢要去找头路，然后又找不到工作，所以阿嬷很辛苦的，基本上都是靠阿嬷一个人，然后这样子赚钱，这样养活一家人。因为我在去年的时候有去过万华的，让我觉得这个非常的有意义，是因为我们常常会在路上看到很多就是韩式们就在路边。那我就心里想，他们也很想要有个家，但是因为他们有说不出来的苦衷或者是什么之类的。那我觉得我，因为我们去跟他讲话，他会觉得，哎，你要干什么？你被冲上。可是如果我们用这种方式让他在，因为过年快到了，如果可以用这种方式让他有得到一种温暖的感觉，我觉得我能做的就是来帮忙。如果你真的有那个心，但是因为有钱出钱，我们有力出力嘛，但是。我们如果没有办法来这边帮忙的话，没关系，我们出点小钱，是，好、哦，500、600，你就可以，你知道那种感觉，就是今年就爱心满满。哦，其实我们在每年这个时间点啊，其实都会邀请一些比较在社会上有一些知名度的人帮我们做一些宣传。对，那其实美秀姐她其实一直以来都很支持我们的服务，在过去几年，不管我们是做我们的单亲妈妈的烤地瓜服务方案，或者是我们的这个平常常年的韩式服务方案，那在去年的时候，其实在邀请美秀姐来支持我们这个韩式吃饱30活动的时候，她其实就也在那一场的记者会上，他就有提到说，他其实过去他就有看过这些人的需要，但是他不知道该怎么去帮助他们，但是知道我们有在做这个服务，所以他就来支持。那今年也跟他再提的时候，他就说他也非常支持我们，所以也希望在这个时间点也能够再站出来呼吁，就是为我们再帮忙做一次呼吁。这样，韩式吃饱30这个活动已经是第32年。最早一开始，其实是我们创办人包了30个便当去发给在地下道的街友，才慢慢演变成是用吃尾牙的形式，也就是我们用半桌的方式办这样子的一个活动。那一直到第31届，就是我们去年的时候，因为疫情的关系，我们没有办法再让大家一起聚餐，所以我们只好用这样子改变形式，是用发送年礼的方式直接送到他们的手上。受疫情及选举年等因素影响，目前韩式吃饱30送礼活动募款进度不到20%，希望号召社会大众共襄盛举，为韩式送上关怀，照顾弱势温饱。他们在哪里，我们就把东西送到哪里。
基金会在平常也就有做夜访的服务，尤其像现在天冷，我们也会发送一些御寒的物资或者是一些热食，希望说在街上他们也能够吃饱穿暖。希望说这群人不要被大家遗忘，也不要被大家所歧视。因为其实人生而平等，他们有他们的历史，有他们的过去，但是我们希望看到的是他们的未来，帮助他们现在，拉他们一把，希望让他们还是感受到社会上的温暖。那我觉得这个才是能够让这个社会的美好持续下去。这是我们第33年的韩式吃饱30活动。那这个活动其实我们在筹备的一开始，因为疫情的关系，那当下其实是很不确定的，所以我们还是最终决定在明年的过年前夕是用发送年礼的方式来做办理。那我们大概从10月份开始呢，就是这个活动开始对外做一些宣传，跟希望说可以得到社会大众的持续对我们的支持。对，那只是说到目前其实今年的经济状况其实并没有那么好，所以我们在目前的募集状况其实也是比较困难，到目前为止也只达到20%，所以当然也很希望能够透过这次活动的方式，就是可以告诉社会大众说明我们这一整年的服务持续下去，那包含在这过年前最重要的一餐里头，希望能够让我们的韩式朋友也能够在这样子的过程里面可以接受到社会大众给的温暖跟支持。我们今年的募集的份数大概是12000份，对，跟去年的服务的分量是差不多的，因为我们在因为是用送礼到家的形式，所以我们在提供的方式上面主要是提供给我们常年服务的个案，所以在这个部分的话是一样的。当然我们是希望一定要募满，对，因为要不然我们这个发送的过程也会比较困难。对对，去年是有募到的，对，募不到继续募啊，就是对，因为可能就是其实就现况来讲，我们在募集困难的过程里面，我们当然是希望说在包含我们的原有的一些预算，或者甚至是用我们的历年结余款，对，其实这个部分都会是影响到我们一整年的整体的服务的状况。连续办理32年的韩式吃饱三十，因疫情由半桌共餐改为一轻送年礼。基金会期盼各界用行动支持，帮助弱势过个好年，吃饱了才有力气继续向前。红包500祝韩式，年礼600过好年。记者林奇慧台北报道。号召社会大众一起来。眼见一定为真吗？我们换个角度来瞧瞧。所以记住，眼见不一定为真，科技进步人人都可以是记者是编辑，有字有图有标题，越耸动让人印象深刻，作者可能只是太无聊来玩玩而已。另外还有照片合成技术造假就更容易，还有现在很夯的 AI 技术可以移花接木，不是他说的都会变成他说的，那该怎么办？教你简单小贴布：一、看到消息前先想一想这会不会是假的；二、养成查证讯息的习惯，看看新闻来源、作者还有日期，更要透过各种管道来查证。破解假讯息行动四不一样，不要只看标题，不要分享，不要按赞，不要惊慌，要查证，要查证，要查证。中嘉集团关心您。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金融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首先带你来看金融市场当选人谢国良正式获颁中选会的市长当选证书。谢国良表示，接下证书后会跟市政府团队共同努力，随时倾听人民的声音，打造亚洲最有爱的城市。这是谢国良一大早都到火车站去卸票现场跟民众感谢与互动。
了解。对对对，很麻烦。302基隆市公车复兴路。对，基隆市，然后还有车子变少了，不知道什么，现在教课很少，复兴路那一块。对对，因为他说1813因为车子。对啊，183这个。可是其他有人要到市区的都没有车可以坐。对，麻烦。好好，等一下，好，不会，希望你谢谢帮忙，谢谢哈。好，我知道，我来了解一下哈。期待你的那个。好，谢谢，谢谢。其实同一天也是中选会派出专人来颁发市长当选证书的重要时刻。首先恭喜县市长当选，高票当选第19届基隆市市长。基隆市长当选人谢国梁也亲自接收。谢国梁表示，一方面欢喜，一方面感受到责任重大，要随时倾听人民的声音。高兴拿到当选证书，啊，这个对我来说意义不同，因为。大家都知道，我这一次的选战真的花了很多的时间准备，也花了很多时间去想，也花了很多的时间去慢慢落实。那大家有看到我今天早上很开心的也回到了南站，再去跟所有的通勤族朋友、选民朋友表示感谢。那我觉得我以后如果有机会，我都会，我不敢说每个月，但基本上就是希望以这个频率都能够回到街头，都能够回到大家上班下班的聚集地，去跟大家请意问好，同时间也收集民众对于生活、对于通勤、对于交通反映的问题。像今天早上就特别提到公车302在复兴路那边有些延后发班，然后半个小时以上都没有车，然后通勤族就是上班面临一些困境的问题，我觉得，然后我也看到了，在南站有蛮多的游民朋友，那我也后来去买了那个热咖啡跟三明治跟一些饭团给他们，因为他们说他们肚子都很饿，所以我觉得能够到第一线去跟民众多接触多互动，我觉得不管是首长还是民意代表，我觉得应该都是一个他们很重要的一个工作之一，不应该是把说要待在办公室里面办公，或者是就是去议题上面的会刊，是当作他们唯一的工作。我觉得应该是有机会的话，多跟民众在他们聚集的地方、工作的地方、通勤的地方询问一下他们最近的状态，我觉得会是一个未来我想要做的一个事情的方式。而对市政新团队，谢国梁表示，以社会处杨玉兴处长为例，都是要有同理心来服务人民，他们都相当的优秀。大家都知道，玉兴委员他其实在19岁的时候就有这个罹患罕病的一个这样的经验。但你知道，我很佩服玉兴委员，因为我跟他开会，都是我先喊累，不是他先喊累。哦，他可以连续3-4个钟头。很有热情，很积极的在一个议题上面跟你持续的讨论很多东西。那所以我其实会认为说，这是一个我的荣幸哈，能够邀请到玉兴委员来担任我们的社会处的处长。因为就如同大家知道的，我们想打造友爱城市，就是要让真正有同理心、真正愿意把这个事情当作终身置业的人来做这些关怀的推动。那我觉得玉兴委员有这样子的特质，也有这样的专业，他也有这样的同理心，所以一方面我是说很荣幸他能够加入我的团队。那未来我跟他会打造一个叫做友爱城市委员会，那这个委员会是要跨部会去协调这个未来的这个城市如何让需要帮助的人或者是一些比较有特殊的朋友能够更感受到这个城市带给他的是温暖，不是障碍。举例，我们平常我今天说多讲一点，你看，比如说我们有很多我们的人行道上或者是骑楼，他们会设定一些柱子，他们不要人家上来，他不要机车骑上来，可那样其实是挡住了我们的轮椅族的朋友，包括车站啊很多地方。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常常就是会讨论到这些东西，我们应该要如何的去帮助这些人，而不是反而用意良好但限制他们上来到这些地方。所以像玉兴委员他就有注意，他说我来你们基隆看的时候发现说你们好像是想要挡机车上来，但你们挡到的都是这些轮椅的朋友。我说那这样我懂了，其实我们是应该要限制
这些机车族的朋友骑上这个人行道，而不是说要拿柱子，结果是挡到了轮椅的朋友。他第一时间就发现了，基隆其实还是有很多工作可以做，所以我是很期待未来能够跟他，包括立产委员在新住民方面，他也非常的关心。那我觉得多元族群也是小爱爸爸市府未来很重视的一环。总之就是很多东西要做了，那我也很期待，因为我相信很多这些我找来的这些局处首长都是我的伙伴，而且能力都不在我之下，我要特别强调。同时他也宣布了市政府未来的发言人由余志明担任，多多与民众沟通，以后也会开辟 Podcast 的节目。哦，我们这边有一位发言人，大家看一下哈。他不只是这个我们对于市府的发言，我今天早上在直播的时候，我还希望他是我们 podcast 的发言人。哦，因为我希望一个市府是希望能够有比较深度一点的时间，跟个人希望听到深度评论的市民多多谈论市政的议题，所以市政府未来一定要做 podcast， 然后会针对大家所关心的议题来做更深入的讨论，邀请更多的局处首长，因为大家可以看到，不管是育新也好，立产也好，他们都是很有深度的，而且在他们领域里面也都很有成就。所以我把我自己设定的是一个团队，并不是就是以我为主这样子。对，其实我过去是行销专业这样子，然后因为这样，在这过程当中一直在处理新闻的部分。那未来的话，市长有特别交代一个很新的任务，就是未来我们市府会有一个就是 podcast， 那这也是目前年轻人非常喜欢的一个广播的一个软体。那未来我会在上面来进行一些主持，然后来跟更多的市民朋友还有年轻朋友一起做更好的互动。对，目前有没有说规划说第一集的 podcast 要什么内容？其实还在安排，但我是希望说第一个可以先贴近大家的生活，例如说可以讲一些美食，或者是一些基隆的好去处，从这些生活当中再去结合我们相关的一些政策，这样子让朋友们在听的时候可以更有共鸣。记者黄润生，基隆报道。以上就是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及 YouTube 按赞，就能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